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访问马来西亚的前夕，70多名的法轮功的学员被捕。那他到底是不是一个有政治动机的一个逮捕呢？警方这样子逮捕，其实他会涉及一些什么样子的人权的争议吗？其实我们没有什么时间跟律师沟通，他叫我名字嘛，我就走过去，然后我就问他同一个问题 所以那个时候他就跟我说我们是有什么 charge， 然后我就快点录音，然后发给我认识的所有律师啊，我都发。然后那个警察他就骂我，就是说浪费他们的时间啊，我就跟他说我要联系律师啊，我要给他们知道这是你的基本人权啊。对啊，我记得有一位他就回我，哎呀，现在律师都睡觉了，所以我觉得是非常离谱的，那完全就是违反了普世人权的基本的原则。没有审讯，没有代表律师，然后就这样子半夜来敲门之类的，就把人给抓走。而且是发生在什么时候？就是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要来马来西亚访问之前，然后过后习近平这个前脚一走，过不久我们就放人了。我们现在做的其实跟中共做的很像，对我来讲就是非常的不合理，而且里面还包括有老人有小孩，老人呢，你有没有考虑过，老人可能有健康问题，小孩心灵会造成心灵的伤害。我们不是说我们是一个民主人权的国家吗？怎么可以对待这样的人呢？你好，欢迎收看BFM 财经所制作的由 BFM 财经所制作的阿 Joe， 你会不会觉得说最近的市场非常的混乱？一下子又是中美贸易战，然后呢，这个特朗普他又对等关税啊等等的，真是让我觉得晚上睡不着觉其实不止你嘞，我的 WhatsApp 群组每天都有人在问要不要清仓，要不要逃啊？这一波的这个关税战真是让我们大家都觉得非常的伤脑筋。是的，讲到这个关税战我跟你讲，在6月14号呢，我们 BFM 财经有举办一场超猛的投资论坛那主题呢就是2025财经投资论坛，贸易乱流逆势而上正好呢契合到我们现在目前面对的这个问题是这一次的这个财经论坛呢，我们请来了经济学家还有资本市场的专家，现场来跟大家一起分析全球的经济要怎么走，要怎么样子在这么乱的情况之下呢，找到赚钱的机会。是的，那么要赢过别人呢，不是靠喊救命而是要靠专家的策略没有错，要听到最专业的专家策略呢，就赶快来报名。地点就在 Grand Summit Level M1 的 Vertical。我去过这个地点好几次，真的是很舒服的一个地点那么6月14号名额有限，不要等到最后1分钟你才来后悔啦。那么报名的链接呢，我就放在这个节目的简介栏目当中，你点击呢就可以报名啦。2025财经投资论坛，贸易乱流逆势而上，是由 Weibo Malaysia 荣誉赞助。这个时候你在收看以及收听的是由 BFM 财经所制作的自由时事，我是能杰。今天呢，我们要来聊的就是法轮功的成员被警方逮捕的事情那么这件事情呢，其实在马来西亚的媒体当中呢，报道的非常非常的少就有看到这个可能几家媒体，包括像 Malaysia Kini 当今大马有做比较多的报道之外呢，似乎在我们的主流媒体讨论的比较少。那这件事情其实是还蛮惹人疑窦的，为什么这样子的事件被报道的这么少呢？那其实呢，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访问马来西亚的前夕，70多名的法轮功的学员被捕。那这件事情呢，我相信大家可能在社交媒体当中已经有得知到这个消息了。当时其实在吉隆坡的交赖的一个私人办公室里面，当他们这70几位的成员在聚会的时候呢，警方就进来逮捕他们那么警方就表示说，逮捕的行动呢是根据社团法令所进行的说这个组织呢是一个非法的组织。那么这件事情其实让外界都非常的质疑，就是说这次这样子的一个逮捕，他的时间点刚好在习近平来访马来西亚之前逮捕，然后呢，在习近平他的这个后脚一离开呢，其实这些被逮捕的法轮功的成员也都被释放了那他到底是不是一个有政治动机的一个逮捕呢？警方这样子逮捕，其实他会涉及一些怎么样子的人权的争议吗？那可能令我们比较觉得不安的就是，当社群媒体上面出现某些网友在指责说，哎呀，这个法轮功就是邪教这个警方是做得好干得好他们非常有效率的时候，当有这样子的批评声浪出现的时候，其实我们是否也应该要停下来想一想，究竟法轮功它是一个邪教，或者是它违法，究竟有没有哪一些的确切的证据呢？那如果没有确切的这个违法的行为的前提之下，警方逮捕这些他们也是大马的公民，
以及这些中国的公民或者外国人的时候，他会不会涉及到一些人权争议呢？这些都是我们要来在我们今天的节目当中跟大家一起来探讨的课题哦。那么在今天节目当中呢，我们就邀请到了其中一位就是在当天呢在这个交赖的这个办公室其中一位被逮捕的法轮功的成员 Jane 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 Jane 欢迎你。好，谢谢你 Isaac， 谢谢你。那本来今天呢是邀请你跟这个唐兰发一起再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但是因为他有要事在身，所以等一下我们只好跟他另外再做连线啊。我们会跟唐兰发呢比较多的来探讨说，究竟在这件事情背后的一些政治意义以及人权的危机。但是今天可能请到 Jane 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要更多的先请你来跟我们描述一下究竟发生什么事情哦。那事发是在4月13号嘛，对吗？对。是，那其实可不可以跟我们来聊一聊当天其实你们在交赖的这一个办公室里面被捕的经过？其实当时在进行一些什么活动？是不是有在进行一些什么违法的活动？为什么警察要来逮捕你们呢？其实我也很久没有去那个办公室，因为我一直都是出外的。然后刚好那天呢，我还记得进到办公室的时候呢，我就发现今天很多人呢。然后我们一般都是每个星期日都会在那里去读书，就是读法轮功的最主要的书《转法轮》。然后《转法轮》这本书呢，其实在马来西亚的书店也是有卖的。OK， 对，我个人也是在那里买。所以它也不是什么非法的出版品。对啊，我还很开心啊，说哇，今天特别多人呢，因为平时可能就是20多位，那天就对啊。因为警察来，所以我们知道有70位。对，然后所以这个是本来它是一个固定的活动。它基本上每个星期日都会有一个这样的读书会，这样子。对。OK。就是至少我读了过后，我会感觉到有时候不要把人生的一些得失看得太重。就是我只是大概讲它的内容，所以一般我们的这个可以算是说读书会啦，就是我们读了过后都会分享自己的心得。然后那一天我们刚好就是读完了书，然后可能就有其中一位中国来的，但是因为他被迫害嘛，所以他在讲述着他自己被迫害经历的时候，然后突然间呢，警察就冲进来，然后他一进来呢，除了让我们出示证件之外，他还去到我们的那个 store room 啊，就是储藏室里面，然后就有拿到一些横幅出来，所以当时是没有横幅在那里的，因为大家都是读书。但是那些横幅呢，我在相信可能是过去的活动，然后他们也是跟我们说不能拍照、不能拍影片，什么都不能。所以那个时候刚好，就是有一位法轮功学员，我其实我也不知道大家的名字的，因为大家就是去读书而已。所以刚好那天他就有跟我讲到，可以联系这个人权律师，然后后来我就有当场就立刻有联系到这位人权律师，然后这位人权律师他很好啊，然后他也是就叫我去问那个警察，就是 Am I under arrest？ 我有问，然后他说 Not yet。什么意思？就是这个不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吗？Yes or no？ 什么叫做 not yet？ Not yet 对，然后后来我讲not yet 还是 no 嘛？所以根据那个人权律师说的，如果是这样的话，应该我们是可以离开的，就是拿着我们证件就可以离开。但是他就一直说等，我们等，我也不能等什么，我就一直等。后来那个警方就有邀请到好像是Bukit Aman的警察来。我还是有问那个同样的问题啦 ，Am I under arrest？ 因为他们突然间说我们要去到 IPD Cheras， 然后要坐那个Black Maria 那个黑色的警车。当时我和我先生当然也就是问回那个问题，他们讲没有被逮捕，然后他们只是说我们是去班都夏萨丹，就是去协助调查然后后来我和我先生当然我们就开始觉得这个事情没有那么简单了。后来呢就突然间呢那个警察就说他就开始就是好像要分裂我们讲，就说好像说谁要跟着的啊听话的就大家就排队排这里，然后那些不要配合的你就在这里。所以那个时候他就开始把我们好像 divide and conquer 这样啊。对，所以我印象深刻。所以当时我自己呢，我就在思考，我知道他就是人权律师跟我讲，他们是没有 ground 的，他是很直接跟我讲，因为他们讲什么105啊 documentasi 啊，他都讲是没有，他是没有任何的根据的。我们其实是可以不需要跟。年纪最大的是多大呢？80多岁。OK， 然后最小是10岁。当天有一个10岁小孩，所以连10岁小孩他们都抓进去，也被拘留了好几天。他基本上是第2天去的那个拘留厅，然后才被释放出来的，所以他有跟大家在一起差不多一天啊，1天多。让一个10岁的孩子，然后在拘留所过一个晚上，这个会对他心理造成多大的创伤呢？我不晓得警方会不会去考虑到这件事情。对啊，而且里面有80几岁的老年人，然后有好几位是60几岁，根据我了解，很多位
是60几岁的。他们所以在拘留所你们总共待了几天马来西亚人应该是待了4天。？OK，然后其他的中国公民啊，就难民啊，他们应该待的比较长一点，但是具体我不太了解。是，但是几乎都是在习近平他离开之后，你们就逐一的就被释放出来主要是马来西亚人，就好像因为根据那个拘留庭的话，我应该是星期五被释放出来的，然后后来大家都是在星期四晚上一起被释放出来，就是马来西亚公民都是在星期四晚上一起被释放出来。所以警方当天去逮捕你们的时候，有没有让你们联络你们的家属？因为你说你有联络人权律师，但是只有你一位联络了，那其他人有被赋予这样子的机会去联络律师吗？或者说有机会联络家属吗？当时我们被带到去交赖的那个 IPD 的时候，我们还不就是当时我们还不是属于 under arrest， 因为我还是有一直问那个问题，所以大家只是坐在那个礼堂里面等，然后不知道等什么，然后突然间应该是他带了一位成员，然后又回到那个办公室去，然后再回来的时候，那个时候他们就有所谓的证据，然后当时他们就说我们第二天早上要去那个拘留厅这样子，所以那个时候他们有跟我们讲可以联系家人，但是当时已经很晚了，大概应该11点，就是晚上就对，因为大家都没有经历过这个事情嘛，然后而且晚上了可能也不想打扰家人这样，所以也只是因为我们也不知道我们会在那里被待，就是待4天。可能在想，可能隔天，他们都一直这样说啊，说你配合一下，晚上就可以回家了。然后去拘留厅，他们说，哎呀，1天你就可以回家，就是他一直用这种拖延战术，然后还给我们假希望，这样，就让我们一直配合下去。但因为第二天你们是要有这个拘留，因为警方只能够拘留你们24小时嘛。如果要延长拘留的话，就是 remand 的话，他们一定要经过拘留庭，一定要有这个法官的认可、认同，他们才可以再延长拘留你们。那么其实我很好奇，就是其实当天的那个拘留庭的法官，他到底是用什么样子的根据来延长你们的拘留的呢？因为那个拘留厅可能有点小，然后我们人有点多，所以我们是分批进去的。然后我算是第一批，所以我只能听到就是双方他们在讲的话，但是我不知道最后的决定是因为哪个决定。在拘留庭里面，你们有被委派辩护律师吗？因为可能刚好我在进去，就是我们电话被充公之前刚好有联系到，所以我也不知道谁会来。因为就好像你刚刚提到了，其实我们没有什么时间跟律师沟通，他们也知道啊。因为我电话给他收回的时候，然后他叫我名字嘛，我就走过去，然后我就问他同一个问题 ，am I under arrest？ 所以那个时候他就跟我说我们是有什么 charge， 然后我就快点录音，然后发给我认识的所有律师我都发。然后那个警察他就骂我，就是4位警员，然后他们就骂你什么？骂我就是说浪费他们的时间啊！我就跟他说我要联系律师啊，我要给他们知道，这是你的基本人权啊。对啊，然后所以我就跟说然后过后我记得有一位他就回我，他就跟我说，哎呀，现在律师都睡觉了，所以我觉得OK 有点吓唬你的感觉，有点对，所以后来因为我也思考到可能律师也可能睡着了，所以我就是录音发给所有律师，就是我们。所以第二天早上呢，他突然间要我们签一个文件，就是说他有给我们时间联系家属啊、律师啊这些。然后当时我就在思考，就是他们的感觉就是一直给我们这种希望，就是说你配合的话，你就很快就可以被释放出来。他们就是一直用这种方式，所以那时其实我有点质疑所以我就问一个可能看起来比较善良的警察，然后我就有问他，如果我不签这个文件会怎样？然后他怎么说？他又很直接跟我说，你不签的话，你出去过后你可以投诉我们。OK， 对，然后后来我也跟他说，你就看到我们电话都在那里，我们基本上没有时间跟律师去沟通然后家属也没有真正的有足够的时间给他们知道我们发生的事情，所以对然后后来我们就都没签应该只有一位中国公民签，但是他也不知道自己签。那后来你们有去投诉吗？我后来没有投诉，因为大家出来过后，可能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所以但是对于我来说，我觉得这个事情应该要让更多马来西亚人不只是马来西亚人，就是海外的公民住在马来西亚的，他们都应该知道这件事情。所以只能说大家想法不一样。然后我是觉得这件事情发生在我们身上，我觉得不是偶然的，我觉得是应该就是要让
更多人去关注到这件事情，关注这件事情，因为这是一个然后也保护好自己。对，因为我真的很难想象说我们在马来西亚，我们都自称是一个法治的国家，但是为什么警察在逮捕的过程当中，根据你的描述的话，这样听起来感觉上整个程序正义是不正当的，而且是有蛮粗糙的地方的。后来你们被扣留了5天，对吗？我记得我是星期日那天他来，对，星期日他来，然后我是星期四晚上被放出去的，对， 差不多5天，对，是因为我不知道这些警察他是因为听了谎言而去抓捕我们，还是他在这个是我自己的想法啦，就是说白了，他是不是在帮共产党工作？所以我在想，可能我身为马来西亚公民，可能还是跟中国难民有一点点的差距。所以当时我比较担心的是他们被遣送回去，因为他们被遣送回去，他们的下场应该真的很惨。你们被逮捕之后，有立刻被面控吗？那警方其实他有跟你很清楚的说明说，究竟你们是犯了什么罪，他们怀疑你们犯了什么罪，所以才逮捕你们。有没有出示相关的证据给你们呢？因为不同的警察他讲不同的话，因为我们好像有被2个不同的部门问话，其中一个呢就是我还就是被手铐在后面的那种，然后就是被带上去问。你们还被铐手铐啊？就是应该不是每一位，但是我有啊。所以那个时候他就有问我为什么我会练法轮功啊？然后我就跟他讲我是在国外练的，其实，然后2021年才回来。然后他也有问到一些对，他有问到一个问题，就是习近平来的时候你们会做什么？然后但是我有很直接的跟这个警察说，我说其实习近平他的身世呢也是有被共产党迫害过，他小的时候，所以我觉得就算他来然后就是应该对他不会做什么他们所认为的过激的行为因为我觉得在中国大陆这个社会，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是那个共产党的受害者，不管他的职位多高还是普通人民，我的想法是这样。所以这个就是我跟那个警察提到的。所以意思就是说，在你们被释放之后，也没有马上的被提控？没有被提控，然后他也是叫我们先回家等，然后因为当时我们手机还没有被还回来，所以就在家等。所以到目前为止，究竟他们那天是依照哪一条法规逮捕你们，其实也不是很确定吗？因为我录音我就发给律师，其实我自己印象没有很深刻。我记得其中一个就是他们什么的 Akta Pertubuhan， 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是 about Publishing Act。 因为警方他们的说法是说，因为你们是一个非法的组织，对，非法组织，对，所以你们是非法组织吗？因为我们在看到这个马来西亚给你的新闻在发布了之后呢，就有些网民就说哇，这个抓得好因为法轮功就是邪教就是非法组织认同警方逮捕法轮功的成员。你对于这些评论你有什么想要回应吗？因为我觉得就是非法组织和那个邪教，这个我觉得是有点扣帽子的那种东西。当然我觉得我也理解为什么大家会这么说，因为过去发生的事情，就好像江泽民出于就是妒忌心，然后而去迫害法轮功，然后当时就是他们就用了很多方法来去让人去仇恨法轮功，因为这个是共产党一直以来的做法，就以恨去团结人民。应该是2000多年的时候呢，就开始有那个天安门自焚案。天安门自焚案就是当时他们那个中共那里有安排好几个人在天安门那里，然后自焚，然后也让这个媒体很快速的让就是全世界去报道，就是开始有邪教这个说法，就是那个时候开始。当然后来有应该是有一个 IED 就是 International Education Development 的一个组织，就有在联合国那里有发生，然后也是有一个影片，就是来去解释说，这个自焚案是假的，是他们造谣的。所以他们也是有提到那个天安门呢，其实不是一般的媒体，尤其是海外媒体吧，就是可以立即到那个时候去看到的。现在其实我很好奇，想要请问你的就是说，你会不会担心说，今天你来节目当中，然后聊了这么多之后，反而会让自己陷入一个不是很安全的状况当中？我开始的时候有这样的想法，但是后来我渐渐的我觉得，因为好像我是因为法轮功，所以我的失眠好了，就是我有受益，我从法轮功有受益。然后我觉得如果今天
法轮功的声誉这样子给人去弄，然后我不帮法轮功说话的，我觉得我有点背叛法轮功，所以我是以这个角度，然后我觉得应该要让更多人知道了，所以我还没有想太多自己的个人安全问题。而且其实无论法轮功它在国外发生过什么样子的事情，当然也有人说像法轮功旗下的这个媒体，他们常常会制作一些可能资讯有偏差的假新闻啊什么等等啊，借此来就是批评法轮功。但是我觉得不管法轮功它究竟是一个怎么样的组织，在马来西亚有没有具体的犯罪事实，那警方是不是掌握到了一些什么样子的具体的犯罪的证据？那因为我们都知道说警方要逮捕人的话一定要有证据嘛，那如果要到法院上面去控告你们的话也一定要有证据嘛，要罪成也要有证据嘛，但是目前看起来似乎没有这些所谓的罪证啊，所以接下来其实你们真的是没有想，如果这个真的是涉及警方他越权违法的逮捕的话，其实马来西亚也有一些申诉的管道，你们有曾经去联络一些人权组织跟他们去讲述这件事情吗？通知他们这件事情，然后是否有思考过要去进行投诉呢？只能说因为大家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大家的世界观不一样，所以我只能代表我自己啦。我自己个人是有去找人权组织，我觉得最主要我不是想要就是好像要 punish 警察啦，我不是这样的想法，我最主要是觉得我应该要有一个正义，然后 set the record straight， 然后就是警方他如果真的做错事了，他应该是要被制衡了。我是站在这个角度去，因为我觉得如果真的是他越权了，然后去做这样的事情，我觉得马来西亚人应该不会，就是我觉得这个社会会变得很不安全。然后对，因为今天如果可以是法轮功的学员遇到这样子的问题，这样子的逮捕的话，那明天又会轮到是谁呢？这个是我们应该要思考的问题。其实今天在节目当中，你有什么要对我们的政府来进行呼吁的吗？你希望政府可以来如何处理这件事情呢？现在马来西亚政府，我觉得他们首先第一步应该要独立思考，你可以听两边啊。中共那里的话你也可以听了，我们这边的你也可以看，然后过后呢，然后你自己再做一个判断，一个 informed decision 啊。OK， 然后还有最主要的是，也不要说西方社会可能比较支持法轮功，你就完全不听他们讲的话，就说哎呀，这个因为他们敌对中国嘛。所以他们才这样子。我觉得这个不可以这样子去看，而是要去了解为什么他们会有这个法轮功的保护法案，然后还有就是还有那个European Union 也是有去一些支持法轮功的，所以我觉得他们应该去看他们实质他们的证据啊这些，因为我觉得大家都不是笨的，对。然后我觉得马来西亚政府，我觉得他们应该要就是政府啦，应该要做出独立的判断，真的去考察双方的那个说辞，还有法轮功的书也是在线上可以看的，你就知道我们读了什么，学了什么。是，好，今天非常谢谢 Jane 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了你的这一段的经历啊，也让我们再次去思考说，警方这一次的逮捕是否是正义的，是否是有根据的呢？这些都是我们值得思考的问题。那么在这一段结束之后呢，在我们下一段呢，我们要来跟长期关注人权议题的唐南发呢来连线啊，他也是我们的老朋友了，来过我们的节目几次。他对于这一次的事件呢，也有他很多的看法，以及人权上面的一些争议呢，我想等一下我们在节目当中也要请他来分享的。那等一下我们再回来。全球资本正面对强烈乱流，你应该选择观望还是逆势出击呢？ BFM 财经首次投资论坛，贸易乱流逆势而上，集合国内经济学者与投资专家，深入剖析2025年下半年全球经济走势，掌握美股与马股的布局关键。2025年6月14号早上8点，地点就在 Grand Summit Level M1 The Vertical， 报名链接就在节目简介中，现在就报名参加，一起逆势而上。2025财经投资论坛是由 Webull Malaysia 荣誉赞助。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当中哦。那么这一段呢，我们请到了唐南发他是长期关注这个大马的人权议题的我们的好朋友啊，我们请他再次的回到节目当中来，今天跟我们来聊一聊关于这个法轮功的成员呢被警方逮捕的事情哦，究竟他有没有涉及到哪一些的这个人权的争议？我们先来欢迎唐大哥，欢迎你。艾仔你好。
谢谢你，就是又再次回到我们节目当中。谢谢你们邀请我。是，本来呢这期节目呢，我们是要请这个唐南发跟这个法轮功的成员 Jen 呢一起在这个我们的录影现场一起来录影但是因为唐大哥呢上个星期有事情不在西马所以我们今天我们就个别来录影。对，然后其实要赶快来请教您的就是说。因为我们看到说这个媒体的报道说警方他是援引社团法令第43条文说这个法轮功呢是非法组织那其实这个法轮功它是不是真的就是非法组织，是不是真的像警方说的是这样子呢？就我们从法律的角度那你可以讲说它确实不被我们马来西亚法律承认，但是不被承认是不是表示它非法呢？我们看回以前像社会主义党，我常举一个例子，他们争取了很多年才被承认，但是他们没有被法律承认那段时间，他们做了很多好事，对不对？然后他们也正常的活动，那一直到后来因为政治局势变了，政府发现到不承认他不行了，然后就承认了。所以你只是一个法律上给他一个地位，但是他如果说没有做伤天害理的事情，没有杀人放火，我不认为说为什么你要去骚扰这样一个组织。当然你可以讲说我知道马来西亚的佛教团体不喜欢法轮功，他们长期以来就是一直运用他们的影响力去阻止政府承认法轮功，这个也是实际存在的一个问题但这个我们撇开这个不讲。那有人讲说法轮功是邪教我自己本身坦白说，我接触过很多法轮功的学员，我自己不相信他们的那个信仰，那是一回事。我自己也不是很喜欢法轮功，常常用那种文革式的批斗跟中国政府对着干，然后他们很多的那种宣传其实带这种文革式的批斗的语言，甚至我看过一些文宣甚至带有那种散播仇恨，我承认就针对共产党不是说针对个人那我不是很喜欢这一种的言论就好像我们不喜欢政党之间常常那种采用那种煽动仇恨的语言互相攻击，但是除此之外他没有，据我所知过去这20几年他也没有在马来西亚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他们也在过他们自己的生活，他们做他们自己的活动，说什么讲真相那些的，对不对？然后也没有干扰到我的生活，我不喜欢我不听就是了嘛，对不对？那你要选择相信你选择相信，那你选择不相信不相信。那我觉得马来西亚如果说它真的是一个自由民主的国家，那他说中共打压他，那他要申诉，你让他申诉嘛。那如果中国政府的话就大方一点，你就驳斥他就好了，对不对？那马来西亚政府也没有必要说因为出于什么样的压力然后去取缔他。而且那个整个的那个过程，我有听了你们那个录音，我觉得是非常离谱的，就是说那完全就是违反了普世人权的基本的原则，没有审讯，没有律师，没有代表律师，然后就这样子半夜来敲门之类的就把人给抓走。而且是发生在什么时候？就是我们也知道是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要来马来西亚访问之前，然后过后习近平这个前脚一走，过不久我们就放人了。你知道这种手法像什么吗？这种就很像中国政府在对待异议分子的时候，我自己处理过很多，我的以前的工作的关系，处理过很多中国的异议分子。以前中共常用的惯用的手法，就譬如说一些敏感的日期，最明显的6四天安门事件之前，先把那些异议分子抓起来再不然就一些重要的节日，譬如说开两会的时候，人大跟政协开会的，每年3月人大政协开，先把一批人抓起来，然后监视他们，不让他们在外面搞活动。再不然就是11国庆日之前这些重要的节日，或者是有什么重要的国际峰会的时候先把那些异议分子抓起来，免得他们搞这些活动让政府难堪。我们现在做的其实跟中共做的很像，就是这个政府的手段非常像。所以我觉得说这个完全就是对我来讲就是非常的不合理，而且里面还包括有老人有小孩老人呢。你有没有考虑过老人可能有健康问题，小孩心灵会造成心灵的伤害？我们不是说我们是一个民主人权的国家吗？怎么可以对待这样的人呢？你说你把那些大人带走也就算了那为什么小孩老人你也不放过？我觉得这个是非常离谱的我们真的是，我觉得说我们好像表面上有民主选举，我们觉得很多马来西亚人觉得说面对中国人的时候他有一种优越感我们有民主自由，我们有选举，那又怎么样？是我们的政府的执法的那个整个手腕
跟那个集权国家没有什么两样。好，我觉得我们真的要深刻的反省。这个我觉得很值得去探讨的，就是说法轮功它没有被正式它没有正式注册，那是不是意味着说它所有的活动全部都是非法？我觉得这个是不是有一点点在偷换概念了啊？然后另外就是说，马来西亚的宪法其实是保障结社跟信仰自由的啊，所以警方以这个非法组织为理由来进行逮捕，这个是不是已经侵犯了基本人权？在这件事情上面，警方是不是有违反正当的法律程序呢？像我刚刚讲的，我们都知道，你不管把谁带走都好，每一个人都应该有法律代表的权利，对不对？结果我听了那个 Jane 的那个他的陈述是，他要求这个法律代表要找律师，他们诸多借口不让他去接触到这个律师等等，这就是违反了这个程序正义啊。所谓的这个就是一个正常的民主的国家里面应该要有的这个司法程序跟司法正义是没有的。所以即使你说因为它不是一个被我们的社团法令承认的组织根据社团法令第43条文，如果你在从事一些类似社团的这些成员的活动的话，那你就是违反了这个法律。OK， 那政府可以说用这个法律来对付他，那是政府的权利。可是你总要讲最基本的人权啊，最基本的人权就是说，为什么你把人抓起来的时候没有不让外界知道？他们也没有办法接触到这个律师，他如果需要法律咨询怎么办？你把他们关在里面，如果说他是一个比较就是心智比较成熟，或者他是比较就是心灵比较坚强的人，他可以意志比较坚强的人，他可能好应付这个情况。如果说是一个心灵脆弱的人，他害怕，他恐惧，如果万一在里面发生什么事情怎么办？我们不是没有发生过在扣留期间这个被扣留者死亡的事情太多了，对不对？所以我们也知道赵明福事件是一个，还有其他涉及很多这个印度人社会的这个也是另外，我可以举好多的例子。所以这个就是说，你可以说在法律上采取什么条文对付他，但是基本的那个保障人权还是要有。老人小孩你不应该去抓，体弱多病的人你不应该去抓他至少要给他有这个医疗照顾等等之类。那最基本要做到的就是法律的援助要有，我们在这个个案里面我们没有看到有这样的一个情况。那除了这些警方他们对于这次的行动呢去来合理化之外，其实我们也看到说有蛮多的民众是表示对警方的行动是支持的甚至有人称赞说这个是抓得好这个其实是不是有反映出我们其实大马社会对于宗教的意见或者是中国的议题的某种集体的偏见以及无知呢？如果你问我我真的觉得说马来西亚人对民主人权言论自由的认识呢相当多，我不敢说全部，我也不会说全部，但是相当多的人呢是非常自私的，对我有利的时候我就觉得说这个政府应该采取什么法律对付那个人。但是如果那个法律转个身，他用那个同样的法律对付我，伤害到我的利益，我就说违反我的人权。那为什么用在别人身上就不是违反人权呢？那今天你说法轮功是什么邪教啦什么之类的，那你总得举出例子，过去这些年他干了什么坏事，在马来西亚 OK 他干了什么坏事，我们没有看到有嘛。那我们看到那些人拍手叫好的时候，我觉得我很怀疑这些人就是当年那些支持所谓的改朝换代，要创造一个更民主人权自由的国家吗？我觉得如果你真的是相信民主人权的话，就像我刚刚讲的，任何人的这个人身安全，这个个人的权利他的政治权利，他的宗教权利，他的信仰权利，他的族群权益受到打压的时候，我们都应该要出来讲话，都应该要出来反对，对不对？就是我们常讲的，就是那个尼摩尔牧师讲的嘛，对不对？首先共产党人来，我不理，我没有声援他，因为我不是共产党人。社会主义者我也没有声援，因为我不是社会主义的。到后来他们来抓我的时候，已经没有人替我讲话了。所以我觉得说马来西亚人的思维现在就是处在一个就觉得说，我觉得这可能是一个原因，就是说现在一方面是他们可能心态上亲中国，觉得现在的中国很强大，那法轮功当然他是跟中国政府对着干的，当然我也不完全认同法轮功的那一套，这法轮功跟中国政府对着干是大家有眼看到，所以可能大家就有一些人就是不喜欢他们跟中国政府对着干。那我觉得更重要的一点就是觉得说，因为现在这个政府可能是他们支持的政府，他们喜欢这个政党，他们觉得现在这个政党做什么都是对的。换做如果是在纳吉的时代，可能这些人就要上街了，或者是慕尤丁的时候，他们可能就要上街了。
的，甚至是那个 Ismail Sabri 做首相的时候，我们也知道，为了那个反贪会主席的这个任期的事情，也很多人上街示威。现在好像都没有这些事情，为什么？是不是因为说换了一个政府，是因为我喜欢的政府，所以我看到政府违反人权我就进禁，因为这是我要的政府。所以如果我们是从这个角度去理解民主、人权跟言论自由、信仰自由的话，那我们的认知还是非常非常的肤浅的。其实我们真的是不能够有了立场，然后就没有了是非黑白。其实你会不会觉得说，其实是媒体，其实他在描绘法轮功的时候，长期以来，其实我相信不只是马来西亚的媒体，我相信在国外的媒体，常常对于特别是中文媒体，对于法轮功的这个描绘，其实它也是多多少少会影响到社会大众对法轮功的看法的，对吗？我想我们就拿比如说法轮功的这个文宣大纪元时报来说啦，我个人是不看大纪元时报，所有关于中国政府的政治新闻，我绝对不会看大纪元时报。为什么？因为他的立场是跟中国政府对立的，也就是说，他报道的关于中国的政府的事情一定是负面的。反之，中国政府讲到法轮功也肯定是负面的，所以他们双方是对立的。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我要去多了解法轮功，那我可能就会从一些比较中立的这些消息来源、资料来源去参考，或者是跟他们谈，然后我再做我自己的结论。我不会去听任何一方。对我来说，我常常以前我在难民署工作的时候，我会告诉我的下属，你们在甄别法轮功的这些个案的时候，千万不要引用大纪元时报，也不要引用新华社，也不要引用人民日报，因为他们都有各自非常强烈对立的立场。我们要的是一些更中立的更客观的一些分析。但是这不表示我支持任何一方打压法轮功，即使我们认为他的信仰不纯正，即使我们认为他有这个反中国政府的议程，但是对我来说，只要他没有做出伤天害理、伤害人命的这些事情的话，我觉得我们没有必要去禁止。我们就拿别的国家的例子来看，你看像日本啊、美国啦这些国家，他们都有很多不同的宗教。日本也发生过像最近的那个统一教事情，3年前他的一个人刺杀了那个安倍晋三，是因为跟这个统一教有关，对不对啊？因为他的妈妈信了统一教，然后妈妈就总之就因为这个事情，那个人就很生气统一教，然后因为日本的自民党跟统一教的关系很密切，所以他刺杀了这个安倍晋三，非常不幸的安倍晋三就这样子牺牲掉他的性命。可是至今日本政府还是没有说完全禁止统一教，他只是说要这个宗教解散。但是如果你个人要私底下去信的话呢，他不会阻止你，而且最重要的是你不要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在美国也是一样，美国也是很多奇奇怪怪的对我们来说是奇奇怪怪的，包括是基督教的或者是非基督教的宗教团体，但是美国政府没有说要去打压，要去至少现在没有。我们不知道川普未来会不会，但是至少现在没有，他还是在一种监视，还是在一个monitor 的一个状况里面。我觉得就是这样子，就是大家就用英文一句话说 live and let live， 只要说我们彼此共存，你不要你井水不犯河水。最重要的是说不要因为另一方的一些你偏信了另一方的那个对方的那个偏见，然后你就支持另一方来打压另一方。那如果万一有一天那个权力也对阵我的时候，对阵你自己的时候，你要谁来声援你呢？我们有没有从个角度去想呢？就所谓的就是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嘛。我们不希望自己的言论自由受到限制，我们的信仰自由受到限制，我们也不应该因为别人的信仰受到打压的时候去拍手叫好。你可以不看他的东西，我不看法轮功的东西，但是因为我处理过很多法轮功的个案，我接触过很多法轮功的学院，当中有很多是真诚的，我也必须说也有一些是来骗的这些都有。但是整体来说，我看到说法轮功确实有很多人真诚的相信他们也确实没有做伤天害理的事情，就让他们就是信下去，也没有必要去对付他们，没有必要为他们受到法律的对付受到这个权利的这个侵害人权的侵害而拍手叫好。这不是一个成熟的民主国家的人民应该有的表现。如果是有这样的表现，就表示我们对民主人权的这个认知呢，还非常非常的薄弱。我相信很多事情一定要分开来看包括了像您刚刚所说的这个大纪元我们自己在媒体工作的时候，每次在找资料看到大纪元的东西都要查证再查证。对，但是这个
并不代表说我们可以把它混为一谈，就是我们还是要针对这一次的事件，这一次的逮捕来看，究竟这些法轮功的成员他们有没有做什么违法的事情？那警方有没有确切的证据去逮捕他们？那这些都是我们要问的问题哦。因为如果没有确切的证据的话呢，就去逮捕他们，那是不是一个所谓的政治性的逮捕？那么这个政治性的逮捕是应该要受到检验的啊。那因为其实我会比较担心的就是说，它到底会对于我们的宗教信仰，或者是对于我们的社团，马来西亚现在正在运行的这些社团，它会带来怎么样子的寒蝉效应？这是我比较担心的。对，其实很多人没有想到，就是说今天这个国家的权力可以对付一个少众的弱势的一个宗教群体，将来他也可以对付你的团体，对不对？是。那如果说假设哪一天国家的政治氛围变了，有人认为说一些主张这个什么华人母语教育权利的机构应该被关闭，那你怎么看？我们也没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啊，但是就是因为社会上在政治上有影响力的一小批人不喜欢某个团体，然后也转个身来对付这个譬如说捍卫族群权益、捍卫民主权益，或者是捍卫母语教育权益的这个团体的话，那我们怎么看？对，所以我就是说，我还是回到那句话，己所不欲，勿施于人。国家权力可以对付一个这个群体，将来他也可以对付另外一个群体。所以我们应该做的就是说，只要那个群体做的事情真的是你觉得说他真的也没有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他只是在信他的东西，他只是讲了一些对中国政府不中听的话，那也没有办法弄垮中国政府，对不对？那你就让他去嘛。所以我觉得说，我们真的要学习如何去保障别人的信仰自由、别人的言论自由、别人的政治权利，这样子呢，我们才能够同时也保障我们自己的言论自由、我们的政治权利、我们的宗教权利。我觉得这个才是一个比较成熟的做法，不需要去为了国家权力打压那个团体而拍掌叫好。我觉得这是非常不成熟的一种表现。因为这一次其实也是引起大家的质疑的地方，就是说难道中国政府它的这个公权力已经能够长臂管辖，然后延伸到透过我们的司法单位来延伸到马来西亚嘛？这个是我觉得大家也会比较担心的一个部分啊。然后你会怎么样子建议政府说，我们要如何去真的让人民看到说，我们不是为了一个第三方的国家或其他国家来执法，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应该如何来建立一个更清晰的这个执法标准？当然我们讲说，我们不应该为第三另一个外国来执行法律，这个当然是有条件的。譬如说假设说一个国外的这个杀人犯逃到马来西亚，我们当然要协助那个国家把这个嫌疑犯送回去。我们应该要有这个引渡协议，这是这个社会公平正义的问题吗？这是涉及到人命、涉及到司法正义等等之类的。但是今天的情况是说，这一小群人，他们也没有威胁到谁。没有威胁到你跟我的信仰，也没有威胁到你跟我的人身安全，他们只是在他们自己的范围里面，就是在做他们自己的宗教活动。那当然肯定也有一些批评中国政府的这些言论。那为什么要因为害怕这个北京不高兴而把这些人抓起来呢？如果这样子来说，我这样子来讲的话，而且抓的是自己的公民，马来西亚还是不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我们讲说主权独立嘛，对不对？一个国家要有独立的主权。如果说我们可以这样子听信一个国家的这个的一些宣传，然后为了一些政治外交利益，然后我们就打压一小批人的这个人权，甚至还包括我们自己的公民在里面，那这个国家到底还有没有主权独立？这就是个很大的一个疑问。当然，马来西亚在过去这么多年在对待一些外国的异议分子，其实也没有很好的这个记录了。包括西蒙 1.0 的时候，当时马哈迪也遣返了一个泰国的一位阿姨那个异议分子，因为他是反泰国王室的。然后马哈迪说，我们跟泰国是好朋友，所以我们就要把他送回去结果那个人，据我所知，那位妇女回到泰国以后呢，就人间消失了你看，我们号称我们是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但是我们做这样的事情。我们也曾经把异议分子送回去埃及，
然后也没有下文，还有送去其他的，还有把那些维吾尔族送去中国等等，这些都是很有争议的事情。那在这时候我们就要想说，我们这就让我们不得不反思2点。第一点就是说，马来西亚还是不是真的尊重人权？以前有人讲说马来西亚的这改朝换代以后，2018年所谓的改朝换代以后，马来西亚会高举人权，人权会高于外交。结果事实证明并没有。从那个时候的马哈迪第2次回国当首相，到后来连续几个首相，到现在的这个首相安华，我们都没有看到马来西亚真的是把这个人权置于外交之上，这是一点。然后第2点，这就是主权独立的问题。那我们还有什么资格去说我们是一个主权独立的一个国家？我们在替别的国家行使他们的这个抓人的这个任务，我觉得这是非常难看的一种表现。那么其实看起来呢，现在我们警方在执法的方面呢，很像还没有办法做到完全的透明啊，这个也是很多的民众比较担忧的地方。所以大家应该如何自保呢？如果遇到警方滥权的时候，所以我就讲说，很奇怪的就是说，在过去几年，就是大概是西蒙 1.0 垮台以后，后来不是慕尤丁上台，然后到 Ismail Sabri 这一段时间，或者在之前纳吉的时候，一点小小的事情，大家都要上街示威，都要求政府交代这个有谁发生这个发生了哪里发生的这个侵害人权的事情，都会有人组织起来说我们要去政府要求政府交代。可是为什么现在换了这个政府，好像就不需要交代了？你看最近发生的一些很奇怪的事情，包括那个那位沙捞越的那位女士去反贪局要入宫的时候不见掉。然后到今天我也没看到什么人出来讲话，当然我们不知道实际的案情是如何，可是你想想，如果这个事情是发生在纳吉的时代，那些西蒙的支持者会有什么反应？肯定要集结上街示威抗议了，对不对？说纳吉这个什么纳吉政权就是什么这个多行不义啊什么之类啊，或者是你看最近那个财政部里面有人就莫名其妙的就这样子死掉了，也没有什么人出来要求政府交代。大家只是觉得政府只是出来一个很简短的声明，大家好像就接受了。所以我就想说，是不是因为说现在这个政府是你支持政府，所以他做什么都是可以的？这是很危险的。这就表示说，我们给了他，我用英文讲说，给了他空头支票 blank check， 他喜欢填什么数字就填什么数字，他喜欢做什么就做什么，这是非常危险的。我们要的是监督那个政权，不管是谁在那个位置上面，我们都应该要去监督。只要有一点违反人权的事情，大家就应该要站出来讲话。现在就我看到的时候，大家比较关心的说，这个政府能够撑多久？还会不会有人要跳槽？大家都关心一些很 politicking、很政治、很政党、很政党之间的那种斗争的那种权力斗争的事情，反而不关心我们以前号称关心的人权啦、言论啦、这个政治自由等等。所以我觉得这个现象是我非常担心的，而且是。还有一种莫名其妙，我还是要讲回那个很莫名其妙的优越感，觉得说中国没有人权，所以我瞧不起中国人，因为中国没有人权，中国人不敢争取人权。好，我承认中国确实没有那么大的那个人，就是政治上他没有很多的这个公开行使政治权利的那个权利。但是马来西亚人在面对这么多违反人权的事情，我们又做了什么？我们也是沉默啊。那我们还有什么资格去笑别人呢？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是我们应该要深刻反省的一点。是真的，我们不应该沉默，而且我们应该要积极的来发声哦。因为呢，霸权或者是集权的政府呢，永远都是因为人民的纵容的关系才纵容出来的，让这个权力太过集中，然后大家又不发声的话，那未来的这个后果就很难想象了。今天再一次谢谢唐大哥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这么多，谢谢。那希望大家可以持续来关注这个议题哦。对于今天的内容有什么样子的看法或想法，欢迎大家都可以在上面来留言，跟我们一起来互动，把你的想法告诉我们。记得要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我们所有最新的影片。下次见。你好，欢迎收看BFM 财经所制作的由BFM 财经所制作的